晚清历史就照狐狸的生父浑身透露着高贵，普武李鸿章的妻女美貌爱新觉罗载沣，清宣宗道光帝之孙，醇亲王爱新觉罗奕轩第五子，光绪帝载湉一母弟，末代皇帝溥仪的生父。他年轻时的颜值颇高，相貌堂堂，一表人才。当年出入宫廷的美国医生曾这样描述他：缄默少语，相貌清秀，眼睛明亮，嘴唇坚毅，腰板笔挺，虽不及中等身材，但浑身透露着高贵。温敬皇贵妃瑾妃是克顺皇贵妃珍妃的同父同母的姐姐，她姿色平庸，性格沉稳，外号月饼，一直备受光绪皇帝的冷落。然而瑾妃因常年忍气，经历坎坷，在晚年健康受损，性格也变得跋扈专横，川岛芳子，晚清肃亲王爱新觉罗善耆之女，末代皇帝溥仪的堂妹，中国最后一代格格，为了复辟大清，不惜成为日本的一枝花。图为少女时代的川岛芳子，容貌清丽，只是牙齿没有长好。晚清名伶晓荣禧，她是一位清丽的佳人，面似芙蓉吐水，腰如弱柳扶风，知识三寸金莲看着都疼，却是那个时代美丽的标志之一。晚清的重臣李鸿章先后娶了四位妻妾，原配夫人早逝，后娶太湖望族赵田之女赵小莲，还纳了两位妾室，此次中毒，家族底蕴颇足。图为李鸿章继配夫人赵小莲和女儿李菊藕的同框照，注奇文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